小心，放过他！你刚才说什么？我没太听清楚。我叫你放了他。行啊，放了他，我再去抓别人。不要执迷不悟。你让我悟什么？我是妖，不吃人的魂魄，会老，会死。你悟不了。 这条命是你欠我的，杀了我你就不用还了。我只要妖丹，别让我再看见你。
我们早已没了干系。聂小倩，小倩，聂小倩。 猪妖啊！你真当我困了？我装睡的，想走？怎么了？死了？没事没事，我当时还没死呢。你还叫大仙的？你说我怎么惩罚你？啊？猪性改不了。要不要试试我的按摩手法？按摩？这按摩我有兴趣，怎么按摩？ 如果你骗我，我就把你奉到阴厕，永不超生，听懂了吗？出来！哎，这边，晕死我了！先生，我给您按摩，舒服吗？哦，嗯，嗯，嗯。 先生，这猪手不好吃。过来。妈，吓死我了！先生，您还会针线活？我啊，很多事情很多故事你都不知道。在聊斋，你不好好待着，跑到街上跟驴谈恋爱？嗯，先生，我们是真爱啊！来，以后啊，一到哪我就知道。 你试试看，把它拔掉。驴妹，驴妹，听，荒山野岭哪来个驴啊？回来，罚你进去闭门思过，这些东西全部给我摆好，瓶子抓住，不叫你不能出来。走，好吧。驴。 你来我家干什么？半夜三更你气喘吁吁干什么？你想干什么啊？说话！师傅在上，请收徒儿三拜。哎呀，我不能一拜，三拜。不行不行，三年轻人，别拜别拜别拜，行行行行。 我不能收你这个徒弟，你必须收我。我为什么要必须收？我要变强。你为什么要变强啊？不是那个强，我要变强壮。强壮健身就行了。哈，那我帮你做饭。做饭，有人帮我做饭。哎，别站这儿，你站住。你别动。好好。再走。哎，我来扫吧，师傅。哎，别别别动。 都是我大意了，幸亏妹妹及时出手，真鲜呐！金华县16岁的少女真是越来越少了，她的魂魄一定很好吃，现在吃吗？
妹妹，这样不解风情的男人，何不把他给忘了？人呐，空长了一颗心，还不如我呀，一个没有心的妖。姐姐能不能少说几句？不如姐姐替你把那个男人给杀了。你少管闲事。回头我去金华县买壶酒配我的美味。我要怕有钱人在你放心。老爷慢点，大家不要怕，有我在。有人吗？不要怕。婆婆，婆婆，婆婆。刘全真，大人，这家店主是谁？在哪儿呢？看起来应该没在这儿呢。废话。那我女儿呢？夫人，不要着急。刘全真，赶紧看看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儿。看了一圈，反正是没有打斗，没有反抗的痕迹。是不是出浦小姐跟人私奔了？私奔？来，老爷，老爷，老爷，夫人，刚才发生了什么事儿？你晕倒了？这个节骨眼儿，我怎么能晕倒呢？说到哪儿了？私奔？胡说八道！家女尚小，怎么可能跟人私奔呢？是，要不就是最近呢，采花大盗比较猖獗。采花大盗！来，怎么又翻白眼了？夫人，又发生什么事了？你又晕倒了。我怎么又晕倒了？是啊。说到哪儿了？采花大盗。采谁呀？采我。哦，那我就放心了。我们家的女儿。一派胡言！怎么可能有采花大盗呢？刘全真，我命令你，赶紧把这家店主给我找到，把案子查清楚。否则我拿你全家试问。大人请放心，全镇的能力您不是不知道，咱们衙门所有的案子都是我办的，这次我一定鞠躬尽瘁。老爷走了。好香啊，这么多菜。哇，你们四个都齐了，你怎么不吃啊？菜都凉了，快吃快吃。先生先吃。好吃。你们谁做的？师傅。你怎么还没走啊？师傅，我今天啊特地。不要叫我叫师傅，我还会收你做徒弟呢。我拜过师了。你才拜一拜呢。哦，那我就叫一拜。是啊。怎么样，菜合您胃口吗？菜都是你做的。对啊。整桌菜都是我做的。不错。鸡哪来的？楼下的鸡棚啊，猪妖藏赃物的啊。哎呦，那鸡养的每一只又大又肥，烤起来特别嫩，尤其是。养什么？不是在说鸡吗？我问鸡哪来的？鸡从鸡棚来的。你要站住，那是我的小王。是啊，你说什么？小红。这些鸡还有名字？没有没有，你别问你了。是啊，你不要动，不要亲近一下，你闯祸了。先生不吃，我们吃吧，有鸡吃。我们要吃。你是谁啊？这小子是谁呀？他为什么能看到我？先生已经帮他开了天眼了。我是包打听，你是谁？包什么打什么听？今天金华县出了一件大事。啊，什么大事？县令的女儿朱小姐，她今天失踪了。又是老爷的女孩？对，这都是我的事情。这可是个大案子。求求你们不要吵了，我现在正为我的鸡超度，超度他们。嘿，先生，金华县令，不要跟我讲话。是啊，县令的女儿失踪了，金华县有大案子了。小是啊，小我把十只鸡还给你。十只。其实我这个人蛮讲正义感的，收拾一下，我们到金华县救姬小姐。是初小姐。是啊，那些药现在都在哪里啊？哎呀，是啊，那药。
上次你那支笔啊？什么笔？那叫阴阳派。啊，阴阳派哪里来的？捡的。哟，哪里可捡到？那不就那儿捡的。看到喜欢的吗？是啊，嗯，那个阴阳派是不是谁都可以用啊？要练咒语的。咒语？哎，是啊，那你告诉我，那些妖啊，都长些什么样子啊？是不是长得特别凶？待会见到他们，嗯，这样吓。这边呢，满街都是妖怪。是啊，你们认为的妖怪都是这样子的吗？其实啊，是这样子的。收妖了，付钱。十文啊，一文都没有。疯了，疯了就疯了就回去呗。哎，嗯，你干什么？我有办法。你有什么办法？开了，好办法。这边的妖气很重。妖气？我怎么没闻到？猪的鼻子才闻得到。真的？猪妖。哎，你什么时候来的？本大仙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，要你管？哎，你小心一点，这是案发现场。是人。什么人？喂喂喂喂喂，美人。哎，你这头猪，别在案发现场乱跑。是个妙龄少女。你说什么？找到了，找到了，找到了。绣了个出字，这可能是初小姐的手帕。给我，给我。忘忧，你别玩，那是正物，拿来。朱小姐，飞走了。是啊，那我们赶紧一起去找吧。跑腿侦查的事情，当然你去了。啊。是啊，那我该怎么去啊？他会带你去。他？我到附近看看。啊，是我这。哎，来了来了，王员外，哎，好事吧？哎，来了，慢走啊，慢走。客官您慢走啊。美女一位，您里边请。慢走啊，长官不武啊。三位，楼上请。你慢走，哎，小心留神你脚下。老板，你们这儿有什么上好的酒啊？里边请，里边请。咱家好酒可多了，有屠苏、秋露白，还有花雕。要不就给我来一坛花雕吧。好，好嘞，一壶花雕。楼上雅间两位。好别致的镜子啊！慢点，楼上请。可惜顾方自赏，只能自怜镜中人呢。哎，您这样的美女，寻遍天下都难找啊。嗯，好了，不说了，来。姑娘，常来啊。多谢老板。老板，再来一壶酒。好，好嘞。哎，一壶酒。咱这哪有这么漂亮的姑娘啊？你也不认识。我还以为你认识呢。客官慢走啊。哎，小二，你帮我这桌菜推一下。好嘞。这是多少时间了？
诉我小倩在哪儿，我不杀你。你好好做你的人，何必苦苦纠缠我妹妹？小倩不该我要。腰怎么了？为妖又有什么不好？你了了前世的姻缘，蠢货！这个男人值得你这样吗？不杀了他，你怎么好好做你的妖？小倩，啊，先生，赶快救他！够！先生，静妖。
交回来。太监夫人，大道必当，收。哎，醒了，在下燕世祥，多谢先生救命之恩。你呀，伤得不轻，我想你今天还是在这儿歇一晚吧。不敢多有打扰，告辞。哎，多谢先生，告辞。哎，你这个人怎么说不听呢？是啊，我找到了。大妖，慢慢说，慢慢说。在狼入寺啊，一个女妖啊，对啊，对对是一个啊，一个铜镜对啊，书在书桌对啊，结果他把手伸进那个铜镜，对，结果那个铜镜啪爆炸了。那女人现在怎么样？啊，我不知道。你谁啊？他是燕赤霞。是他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继续说。那个铜镜就爆炸了，吓死我了！我就赶快冲回来告。我们开工收药去吧。对，一定要立刻说吧。说，先生。在下能否一同前往？希望能助阁下一臂之力。你的伤不碍事儿，捉妖要紧。出发吧。
燕赤霞，不，宁采臣，你带他们来杀我的。小倩，你听我一句，你现在当人还来得及。是人，是妖，有那么重要吗？你们认识啊？就是你杀了我姐姐。那叫静妖。哦，她是你姐姐呀、啊？那我带你去见她吧。拿命来！小倩，先生，师父的，是啊，小心。让我放个屁，臭死你！先生，我求你，帮我拿出小倩的腰带。放手！我只会收妖风声，拿不出什么腰带。你呢？在那儿呢。你有阴阳派，你一定做得到。为我想想，我求你，算我求你啊！我想一想。比爷、先生，先生，先生，放手，不能收手枪，放手，不行。先生，多有得罪。放爷，您原谅我，我放开您。放爷，您先原谅我。嗯，谢先生。嗯，放爷。嗯嗯，这要很单分啊。啊！先生，你没事。先生，我没听清楚。我让你不要只是看一遍。现在听清楚了。哦，先生。哎，别扶。扶我起来。哦，哎，哎呀，把我拉散了。哎，哎呀，哎，走开，走开。快去救他们。给他解开！县令大人，您看，不只是初小姐，这几年失踪的少女，全部都被妖怪封印在这壁画当中了。你可别跟他瞎叭叭了，你瞎说什么玩意儿？大人可别听他的。三家哥，哎，过来，给我押走，别押到大牢里，直接给他送到医馆，有神经病！闭嘴！你看，让你闭嘴！我让你闭嘴！夫人，你感觉到了吗？我感觉到我的女儿普普在喊爹，我这心真的很痛啊。楚大人，夫人，
你们不用担心，只要能够铲除妖怪，一定能救出楚小姐。你这瞎说，这妖言惑众。大人，据我所知啊，这个世界上可没有妖怪啊。我让你闭嘴，没听见吗？你会捉妖吗？我师父会。好，从现在开始，你是捕头。那我呢？只要谁救出我的女儿，我就将小女许配给他。是啊，宁采臣回来以后就没有说过话了。他是有故事的人。什么故事？忘忧要做什么？忘忧能抹去记忆，也能唤醒记忆。一起来看。我曾经是蛇妖，只能活在阴影里。有一天，我遇见了小千，他抬起头，用他的手接住了飘落的花朵。那是他的影子，正好与树的影子连在一起。我便跳入他的影子中，化身为人的样子。我告诉他，我叫宁采臣，是妖。他非但不怕，反而对我笑了。从那天起，我便一直躲在小倩的影子里，没有光与暗，人与妖的界限。有一天，我说我也想和你一样，走出阴影，沐浴在阳光下。他说，我把影子借给你。于是我用妖丹换了他的影子。我贪婪地享受阳光每一寸的抚慰，却不至于铸成大错。山贼袭击兰洛寺，小倩杀进山贼，鲜血玷污了妖丹，把小倩变成了失魂夺魄与精妖为伍的恶魔。是我害了她。于是我化名燕赤霞，靠捉拿恶妖，夺取妖丹，增强自身法力，期待有朝一日可以取回我罪孽深重的妖丹，还小倩重新为人。先生，帮我夺回妖丹，我去阴泽，还小倩重新为人。不如不归来，还是离别苦。请先生帮我想想办法，救回小倩，夺回妖丹，我求您了。是啊，你帮帮他吧。是啊，他为姐姐报仇呢，他会来找我。他要复原呢，他就要摄取一个16岁少女的魂魄。严飞，你这个新上任的捕头有用了。是。倒掉了。真的会来吗？放心，按我的计划行事。一会儿小倩来了，我让严飞叫你，你再来拿妖丹。谢先生。采臣，你在这里不要乱跑。姑娘您，你哪位？老板，你终于来了！你们四个在这里干什么？快去！
老板，等您好久了，今天给您安排了最漂亮的姑娘。你们三个招呼客人呢，干什么？今天啊，是我们东洋歌舞班的首演，多亏了县令爸爸把这个废弃的仓库给改成酒楼。坐啊。是啊，我今天啊召集了金发县所有的少女，等会儿小倩出现的时候一定要保护这些女孩的安全啊。喂，站住。哦，你这个什么态度啊，对客人这样子。你我是捕头，你是捕快，你什么，你赶紧给我滚。没事哈，吃饭吃饭。把我收进阴册吗？药单给我，我把银子还你，从今往后你是你，我是我。你喜欢做人，我就把自己的影子给了你。现在我愿意做妖，你倒舍不得你的妖丹了。我做错了，彩臣。我几时在乎过你是妖？我又曾几何时后悔过为你成妖呢？妖丹现在是我的，早已与你无关。记住你说过的话，从今往后你是你，我是我。我的药丹不能还你，这份苦我来受。彩臣，好好做人。
看出来了。看出什么？他是小倩。哎呀，他是妖怪！大家快撤！快撤！快快！保护女人！保护女人！快快！快撤！大胆妖孽！你这个臭妖怪！别办了，快找厉采臣。你们中邪了，笔呢？彩臣不见了，他没在马厩里啊。什么？哎呀，前守株妖望右屁屁，快去金华县把令彩臣找来。聂小倩，再这样下去，你的肉身撑不了多久。闭嘴。在那儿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先生和小倩已经打起来了。是啊，干什么？收他呀！影子还没来，我们答应过你，彩臣不能收小倩的。
们出来了，回家了。这什么地方？走了，走，走。别辜负了小倩，你就好好做你的凡人吧。你答应我的，你收我，不是师的错。你不要这样，放出来，王优，你收我，要你的。你是书生宁采臣，进京赶考，途经此地。学成大人正在等你。哎，等等，日后你会考取功名，有妻有子，好好做人吧。这怎么了？啊，我们也是刚来的。怎么回事啊？这，敢问兄台事？相逢何必曾相识？啊，对啊，我们不认识。啊，在下告辞。恭喜你啊。恭喜什么？案子破了，你可以升官了。哦，大妖被抓了，大妖被抓了，一起来庆祝啊。大妖被抓了，大家一起来啊。大妖被抓了，大妖被抓了。楚大人，从今天开始你就是本县的正式捕头了，维护本县的平安就交给你了啊，担子可不轻哦。是大人。这位是？这是蒲松龄，我的诗。哦，你的诗？赋再过一阵子吧。哦，明儿，还不谢谢恩人？谢严英雄救命之恩。来，里边请，里边请。请。哟，哟，忘忧，你回去把记忆给他，不就是不想拆散这对恋人吗？还有，忘忧也想谈恋爱了，回去我得告诉他。十里长亭霜满天，青丝华发度何年，今生无悔今生错，来世有缘来世见。好字啊，先生。好字，好字，好字，好字啊，真是好字。先生请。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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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，干！哎呀，这啊，哇！哎呦，
先生，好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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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的腰带我不能还你，这份苦苦我来受。在臣好好做人。谢谢啊！啊不不，林太神，哎，你不是考试去了吗？乾坤借法，妖奴鬼使，凭我差遣。到底要做什么、先生被福州封起来了，我们都不敢碰，是啊，你能救他，是啊，你小心，
Thank you.
敢偷我的阴阳盘，都是我几十年抓的妖都跑了。哎呦，他眼睛都发红了。要不把阴阳盘还给我，我今天不会放过你。可恶的妖丹夹着阴阳盘，好可怕。Come on.
小心！是啊，看，是啊，奇怪，严飞，是啊，那，起来吧，徒儿，你已经第三拜了，把灯灭了，把小鸟放了。走啊！是师傅，放鸟。师傅，昨晚你在写小倩的故事吧？结局到底是怎么样的？当然是有情人终成眷属。师傅，我们去把阴册里的妖都捉回来，有危险吗？抓那些恶妖，怎么会没危险？坐稳了。
Thank you.
you.